距离周年庆的时间越来越近了。昨天官方也是正式公布了5周年庆19款限定皮肤候选名单，以及本次周年庆相关的规则调整。为了不耽误各位小伙伴的时间，小鸟就直入主题啦。先说一下本次周年庆返场皮肤规则的调整，最主要的就是本次周年庆有5款皮肤供大家选择，除了每次必返的1、2名外，今年3、4、5名也将拥有返场机会。前2名的售卖时间不变，10月28号到11月1号，大家可以在此时间直接购买。至于另外3名，将在11月1号当天返场，以3选1的方式供大家购买，也就是只能购买其中1款。这个调整是比较合理的，满足了部分玩家对自己喜欢皮肤的需求，不至于年年都等不来，机会提高了不少。第二就是候选名单的规则，策划将近半年上架的限定皮肤不进入候选名单，改为从当年1月1日及以后上架的限定皮肤不能进入候选名单，拉长了皮肤参选投票的战线。在限定皮上架这1年是真正的限定，不买就等吧。啰嗦了这么多，想必大家心中有数啊。10月16号投票就要开始了，大家选好选谁了吗？第一个百里玄策白虎志，第二个凯青龙志，第三个花木兰瑞灵志，第四个苏烈玄武志，第5个百里守约朱雀志，第6个孙悟空大圣娶亲，跟下去不用再犹豫。第7个露娜一生所爱，请再往前迈步，过去。这个原谅。第8个上官婉儿梁祝，操旧记忆，从此以往，单为兄弟，归去孟子，复定为子。第9个杨玉环御剑飞天，结缘之时。第10个甄姬有缘惊梦，第11个雷星虎夜郎狩猎者，第12个曹操天狼征服者，至于怀旧。各位准备好了吗？第13个东皇太一逐梦之光，第14个马可波罗梦之星，第15个哪吒逐梦之翼，第16个公孙离秘诀之下，第17个蔡文姬圣诞奇迹，
第18个战将莫邪冰霜恋舞曲。第19个庄周云端筑梦师。哦，对了，诸葛亮的武林仙君终于有消息了，也就是2天的事儿，策划就会公布具体的优化消息，大家的钱包估计要减肥啦。本期视频就是这样，大家会把票投给谁呢？